550，准备抽号哈。不，最后一个球了啊！最后一个来吧。我靠！那最后一个不一定是那个。他这边是选位的哈，选位的。我们第5个抽号，我看一下哈。我这个7个人子第一个。7号选过了是吧？啊，7号选过了是吧？选了，那就14吧。14号位，哈哈。我们先绑一副线哈。它这边的鱼呢，也不知道整体脱不脱干，大小怎么样。它这个整体水面上面飘了一层那个白色的泡沫，所以说呢，这个水质感觉不大好。今天用16号的线先去看一下，它这边也是第一次来，叫益田村钓场。我们先上一下子线，现在去量个总长看一下。硬邦邦，这竿子手感不错，特别是打这种脱竿鱼呢，它本身竿子就比较硬，所以说刺鱼就非常好刺了。先预留这么多，然后我们现在剪线。没有那个针，我们只能用起子。没拉之前是差不多有一个20公分，拉一下。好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它会越钓越前，就是刚刚我们还有预留20公分，最后还是会回到20公分的那个预留，所以说呢不用担心哈，像这种长度的话基本就 OK 了啊。今天是我们挑战第55场，结合前面54场，我们一共亏损是14810，看看今天呢有没有希望哈，能把这个14810后面零头刮掉一点，好吧兄弟们，氧吧已经停了，我们准备开始。走，先打一竿出去。让你黑不下去。哟，哇，这个口太墨迹了，黑不下去，完全黑不下去。看来主线还不能带跑前，口太墨迹了。现在呢，我们要调整一下了。这个窝子里面是有鱼啊，就是口给的很墨迹。我们得跑小一点，主线呢，我们把铅拿掉了。这条小，正口。今天的口呢，基本上都是1到2米、2到3米。我们现在是子线带的铅，啊，换了个子线带铅的，这样子的话有利于打点口。继续哈，现在已经第2条了。它这边呢可以换一次位置哈，我们前面基本上就没什么口了。今天出鱼真的是不好，跟昨天是完全不一样。我也不知道哪个位置好，我们做的14号位置，我是这样想的，换到15号位置过去，看看这个位置的话有没有鱼啊，换到这边来试一下。我靠，直接黑了！呀！氧棒打起来了，我们现在已经到中了哈，到中了2点了。它这边是6个小时的，6个小时制的，所以说呢，
得到下午2点钟。上午在14号位置上了2条，感觉上午的口和下午的口完全不一样。上午的口比较弱，但是下午的口呢，它给口还是蛮快的。后来搬到15号位置这边，跑了2条鱼，第一条鱼是打慢了，哎，这条可惜了。然后第二条鱼是因为特殊情况，然后窝子炸了之后呢就没有动作了。全堂来说的话，我这边的话口还是可以的，上了4个口，上了2条鱼啊，然后跑了2条鱼，这2条鱼给老板做个贡献。所以今天口呢跟昨天口完全是不一样的。今天是我们第55场，我们今天55场的总亏损是15160，今天总共亏了350，好吧，15160。本来今天可以上岸的，可惜了。那今天就这样了，兄弟们，咱们下个钓场见，拜拜。